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节目，我是主播大熊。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在接受俄罗斯媒体采访时表示他认为俄军在乌克兰所谓的特别军事行动中的去军事化目标已经实现，因为乌军目前所拥有的装备已经基本消耗殆尽，而更多的使用由北约提供的武器系统。大熊琢磨，俄军这是要撤离了吗？可是他们口中所谓的乌克兰纳粹消灭完了吗？大家有何高见？欢迎评论区留言。根据双方武装力量最新的战报，俄乌战场乌军继续在扎波罗热方向反攻，赫尔松地区双方继续隔着第聂伯河炮击，哈尔科夫、库布扬斯克区域双方有小规模交火和炮击，谢尔维斯克区域俄军进攻了别洛哥里夫卡、顿涅茨克、阿夫迪夫卡，双方没有地面部队的交火，马林卡继续每天打卡式的进攻。俄乌边境上，乌军继续炮击俄方多个城镇，俄境内布良斯克一处军医院发生大火，估计是乌军游击队干的。我们再看扎波罗热南线的战况，根据双方战报以及前线的消息乌军经过24小时浴血奋战，终于收复了派特科哈特村的阵地。目前，俄军已经向南撤离。这个村的战斗是从16号深夜开始的。乌军第47和82旅在坦克和装甲车的掩护下，从西面和北面两个方向轮番冲击俄军阵地，而俄方守军第429步兵团抵抗到了今天早上，基本都被乌军消灭了，少量残存兵力向后方转移。东侧的罗伯季涅战斗变化不大，乌军继续对俄军防线进行试探性的进攻，并未组织大规模的突击。大诺沃希尔卡现在还是重点交火区域，战况十分激烈。大诺沃希尔卡西侧，乌军从涅瓦德涅方向向东继续攻打普里尤特涅的俄军阵地，但进展不大。马卡尼夫卡南线和乌洛然涅北侧双方交战激烈，乌军多次组织步兵在坦克掩护下进攻俄军防线，俄军也出动了卡52武装直升机等空中火力阻击乌军进攻。目前双方仍在乌洛然涅北侧的战线交火，乌军暂未能突破。乌洛然涅东侧与新顿涅茨克的区域乌军向南推进了大约2公里左右，该区域应该是俄军防御薄弱点，俄军未能组织有效防御。目前扎波罗热方向的消息就这么多，我们再看巴赫穆特区域的战况。巴赫穆特双方在北侧仍是阵地战为主，交战区域主要在杜波沃瓦西里夫卡、别尔西夫卡和亚赫德涅村以及水库周边地区。南侧的乌军则继续分两路围攻克列谢耶夫卡俄军阵地。从最新战斗视频来看，乌军将战线向东推进不少，最近的交火点距离克列谢耶夫卡不到500米。由于乌军在巴赫穆特采取的是游击战，并不是大规模集群作战，所以战场消息也相对较少，各战线的消息较少，还是因为乌军采取了静默状态，就连乌克兰官方也停止了消息对外公布，所以让大家以为反攻停止了。大熊可以明确的告诉大家，反攻没有停止，只是战术或将改变。俄乌战争打到这个份上，傻子都应该看明白了，什么北约东扩呀，什么去纳粹化呀，什么去军事化，都不过是大帝想吞并乌克兰土地的借口，都不过是大帝想维持自己宝座，为自己再干20年而必须建立丰功伟绩的狂想。俄罗斯缺土地吗？不缺。俄罗斯缺资源吗？不缺。俄罗斯缺出海口吗？不缺。俄罗斯缺安全吗？更不缺。手中有6000多枚核弹头，谁敢让它不安全呢？但是大帝缺政绩，缺再向俄罗斯人民要20年的伟业。他当政的前期，搭上了世界能源价格飙升的顺风车，国内经济还算可以。但2014年吞并克里米亚后，由于国际制裁和能源价格下跌，俄罗斯的经济每况愈下，国内矛盾日益凸显，反对他的声音越来越多。虽然2020年7月，俄宪法修正案经全民公投获得通过，该修正案包括清零总统任期的条款。使得现任总统在任期结束后能够再次参加总统选举，意味着普京可以争取再连任2届，执政到2036年。但是不搞出点惊天伟业，
即使修了宪，大地要想在2024年连任也困难重重啊。而在经济方面，显然是很难出现奇迹的，是需要久久围攻的，很难立竿见影。于是啊，大地便将目光再次转向了孤零零、无依无靠、软弱可欺的乌克兰。本想在乌克兰搞一次军事游行，就可以将泽连斯基吓跑，从而将乌克兰全部的收入囊中。谁曾想啊，这个演员总统啊，是个敢玩命的硬茬啊，生生带领乌克兰军民抵抗住了俄罗斯开始的三板斧，从而坚定了乌克兰人民保家卫国的信心，更赢得了世界爱好和平正义人民的敬佩与无私支持，使得大地不但没能建立什么丰功伟绩，还深陷战争泥潭，威信扫地，把一个赫赫有名的战斗民族打成了战败民族，给俄罗斯人民丢尽了脸。可以说啊，俄乌战争是二战以后，除了当年伊拉克吞并科威特以外，最无厘头、最不义、最无耻的战争。在这场战争中啊，所有卑鄙下流的手段，俄罗斯可谓无所不用其极。他们不但狂轰滥炸乌克兰基础民用设施，屠杀平民，还把能源、粮食也当作武器要挟世界，丝毫不顾及欧洲、非洲等国家人民的民生需求。最不能让世界人民容忍的是啊，他们时不时的就拿盒弹弹恐吓世界，不惜让全世界人民为他们陪葬，为了自己可以多长几年权，不惜滥杀无辜，不惜让千万人在战场上送命，乃至不惜用核弹弹毁掉这个世界。大地的霸气和威武绝对远远超越了小胡子。其实俄乌战争更多的也许还是打给俄罗斯人民看的，就是为了让俄罗斯人民看看我大地多牛逼啊，就是为了让俄罗斯人民以为除了我大地谁也不成。但是驱使千万俄罗斯士兵用生命来捍卫自己的牛逼，还有丝毫的人性吗？因此啊，所有说俄罗斯输不起的人都是地道的糊涂蛋。俄乌战争只有大地输不起，因为啊，大地如果输掉这场战争，他的政治生命将从此画上句号，而且是否能活命啊，也是个问题。所以大地只能硬撑一天是一天呢。尽管他也知道他已经根本赢不了这场战争，但是即使俄罗斯战败了，俄罗斯人民还是俄罗斯人民。也许俄罗斯会再次解体，但人民毕竟走出了战争的深渊，不再有人去送命，这对俄罗斯人民绝对是个好事儿。而且俄罗斯人民从此摆脱大地的专横统治，有了更多被世界接纳以及走向新生的可能。俄乌战争再次充分的证明，凡是独裁者都是没有人性的，都是反人类的，他们除了关心自己的权利外，根本不把人民的幸福与生命当回事儿。为了自己的权力永固，他们不惜毁掉人类一切美好的东西，甚至不惜毁掉整个世界。因此专制的权力啊，是人类社会最大的毒瘤，是世界上一切罪恶的根源。所有对专制权力的妥协与姑息，都是在养虎为患，都是在为世界的和平、幸福与安宁埋下定时炸弹。所以为了世界永远的幸福与安宁，每个善良正义的人都应该对专制的权力保持万分的警惕，绝不能让专制的权力做大做强，更不能为专制的权力摇旗呐喊、歌功颂德，否则最后受害乃至送命的肯定是老百姓自己。